切的众生发菩提心。那么我们为所有在六道中的一切入母的所有的众生，那么在希望快乐、幸福、圆满不希望痛苦不圆满。但是呢，一切众生的在一切行为都是带来一切不幸福的，带来一切痛苦的因，一直都是在饮食不食不善法等等各种各样的，然后但是真正的会带来快乐幸福的源头，那么在修善法方面来说到非常的弱，所以呢，对整个的六道中的所有一切的众生是非常非常的可怜，也非常非常的辛苦，也非常的迷茫所以就像一个盲人丢在一个荒郊的荒外中一样，所以根本就没有任何的能够可以再清楚的一个方向，连一个方向都找不到的这些所有的众生，都是曾经都是做过我们自己的母亲父亲等等这些众生，一直都在轮回当中不断的在痛苦。所以我今生呢，就是已经获得了香脉人生，同时也是遇到了殊胜的法脉传承佛法。以这样的情况下呢，我就今生呢不顾一切的在修持佛法，然后能够可以在利益一切众生因此呢，我们就为了要利益一切众生，要从这个教法开始好好的学习，然后再不顾一切的，就是一心一意的要修持佛法。所以呢，就先要学习佛法，然后从这个我们今天在所听的课呢，就在佛教纠称当中最殊胜的大圆满法龙间一的前行当中呢，就是有共同外前行跟佛共内前行。我们今天讲的普贤上师言教书本的然后前三义跟中三义后三义三个部分里面来说的话，那我们现在就是进行中三义的过程。那么中三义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已经是圆满了前面的这个共同外前行方面的一切的这个修持，然后呢，就是现在是正在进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方面来说的话，也是已经圆满了皈依方面的修持学修，然后现在呢，就是已经是开始进行法心的方面。那么在进行法心方面呢，就是我们最殊胜的，那么整个佛教纠称当中呢，最殊胜的，那么佛法的整体的核心就是要菩提心。今天是学修菩提心的过程，所以呢，我们就是要学菩提心，我们修菩提心发菩提心的情况下，那么我们就是要知道怎么样的才可以发菩提心，怎么去能够可以观想，怎么去修持众生跟自己方面的这些所有的关系呢，怎么去对策？为什么要发菩提心？菩提心难道我们发菩提心是真实的能够可以发吗？或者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那很多人来说到，就是过去观音菩萨为了所有的众生发菩提心，那有些人可能是把听就好了，就相当于是当做一个就是神话故事一样，听就好了，然后就没有什么其他的真正的深入的了解的情况下，那现在呢，我们真正的就是正式的，就是自己去感受真正的菩提心的时候，所以我们就是现在呢，就是从那个发菩提心的基础，也可以说是发菩提心的前戏那么就是有四无量心的这个方面来在学习所以今天的课呢，就是在你们书本的这个第159页的，对吧？对。那天我们讲到这里。然后呢，讲到这里呢，我们就是要观香的时候，首先你们要知道的一件事情就相当就是这个我们观修的时候，像比如说那个十无量心当中呢，就是今天是从那个十无量心的前面已经是讲过的，然后现在也是要接着讲，还没有讲完，对吧？对。所以那我们就这个修持的方面，
不光是这个书本里面的内容啊，那么在一个词一个词的内容是什么样子，不光是这样，就是修持的方面，真正的这个窍诀，也可以说是真正的一些纪念方面呢，你们必须得要真正的体验才是比较重要的。但是自从我们讲课到现在，到现在的为止，没有任何一个人从修五加性的过程也好，然后再学那个普贤上师言教的过程也好，没有一个人就是问过这样的问题。像比如说书本里面所讲的，我回去做观想的时候有什么样子的感受，就是达到什么样子的那个效果。那这些可能如果是说比较不好听一点的话，那也许可能你们自从听完课以后，就书本就收起来了，然后到第2堂课之前都可能好像书本都没有打开过，然后自己也没有去好像在那个坐下来静静地想过吧，应该，不然就是如果是有想过的话，应该也是会有一些的问题，所以就相关的问题，但是也是没有的情况下，如果是什么问题都没有，你们都已经达到了非常标准的这种程度的，那我也非常非常的欢喜，非常非常的欢喜这个方面。那这个方面如果是比较难的话，那就最好好好的去联系一下，好好的去提炼一下，这就是修行。如果没有的情况下，那就只是听一听书本里面，有的时候自己看书也是有些东西是自己都会能够可以理解的。那么就看很多故事等等，都是这个样子的嘛。看很多故事的书什么的，就你看一看就把它放着就可以了。那就看的过程当中就比较有什么样子的感受，就有什么样的感受。看完以后也不要去再提炼这个那么故事中的人物的这些感受也好，故事本身的这些内容就不用特别去想，也没有关系了。但是修心不是这个样子，尤其是在这个大圆满前信，然后这个普贤上师言教这些来说的，这就是真正的实修的，让一个人能解脱与不能解脱，就是要看这个过程并不是说今天听一听，到最后什么时候才可以用得到，不是这样的，马上听马上就要用。所以就是讲完课就是有1个礼拜的时间，里面是可以实修的时间，这就是非常好的一个这样的时间。所以1个礼拜里面呢，当然就是都是在家的居士，所以不可能把24个小时都用在修持佛法上面，因为做不到，也没有这个时间，也没有这个福报嘛。但也是至少就是那个7天里面就是有7个晚上，也7个早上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能够可以在有没有静坐过，有没有静坐过你们？那有没有去思维过？有没有思考过？这是非常重要的。有没有观察过自己的内心？有没有观察过书本里面所讲的这些条件？自己有没有达到这些的条件？这都非常重要。自本作人着康着